接下来呢，我们要请出这位嘉宾，不用多介绍。刚刚他一亮相的时候呢，我们很多现场的观众已经开始欢呼了。是的。这位最近有一个新的小典故，说他的出现呢，让我们今天晚上另外一位演唱嘉宾在歌手这个节目三连冠的记录被打破了。那就是说明有华晨宇，还有 Jessie J。Yeah， 是的，所以接下来让我们把最热烈的掌声。 送给华晨宇，请他为我们带来《250》，邀请花花。看世界太平庸，我宅到。 是否短路爱出糗？只怪疯狂，不需要理由。我想我最大的能力，有种天赋加分技，只是天生够美丽。连我自己都不信，如果重来的话，命，功课必须得一点，像一记一整里的记，学习口气，好叛逆。而现在扛着舆论压力，走得熟悉又随意，别急，绝不安定，驾驶唯一的理性。 谢谢，谢谢花花。